牛排肉用刀背开开，倒入红酒，撒点精盐，入冰箱腌一上午。胡萝卜、洋葱、西红柿切成丁，鸡蛋打散搅匀备用。淋锅淋入橄榄油，油烧热放入蘸了鸡蛋液的牛排，煎至周围发白翻个再煎另一面。煎熟装盘，淋锅淋橄榄油，倒入胡萝卜丁、洋葱丁、西红柿丁，翻炒均匀。倒入生抽、料酒、番茄酱、蚝油，炒出汤汁，撒上黑胡椒粉、花椒粉、精盐，翻炒均匀，浇到煎好的牛排上。